事后胡杏儿近年专注发展内地市场，琴日举社交平台上载了几张体验中国传统簪花的相，网民除了大赞佢仙气尽现，令大家意外的是佢面上竟然冇一条皱纹，照片更加在小红书上面疯传。从相中可以见到，喺泉州的杏儿穿上红色的古装，散发住古典美，照片引发网民异议。有人大赞44岁的佢逆龄生长，又有人话港式的大气，内地网红永远都学唔嚟。